双男主完结文一口气看完，咬你一口提醒您，正文开始。我是耽美文里的炮灰，原主 CP 是我领养的弟弟和我喜欢的人，我只配阴暗爬行扭曲，但是我亲他，他很高兴啊。午觉醒来，我洗漱完下楼，方回和顾意在小花园面对面，靠得很近，手还揪在一起，似有纠纷，也似缠绵。和方回结婚后，我想搬出去，方回不愿意。这个家你住了20来年，搬家会不适应。我感动了很久，他真体贴，为了我住在不方便的半山腰。此时我才知道我有多自作多情。他方回单纯就是怕见不到初恋，对我弟弟，他的初恋旧情难忘，三心二意，既要又要。我拉开玻璃门，喊了声干什么呢？顾意转过头来，眼神躲闪，害怕的小脸发白，嘴唇却很红，像是被蹂躏过。我双手超兜，悠悠走过去，插在他们中间，两人衣服都皱皱巴巴，没干菜一样。方回不动声色盯着我，明明跟顾意同龄，却比他成熟，宽松的白 T 都遮掩不了他健壮的身材和男子气概。顾意喜欢的就是这样的男人味，不过确实挺般配。读者都说是天作之合，都怪我强取豪夺，是他们感情里的蟑螂、老鼠。屁，误会大了，读者大大，他们没结束，我哪有机会？审视两人一番，各瞪了一眼，有没有把我放在眼里？当我面上演余情未了，我好歹是个哥哥，如此不给我脸面，哼！方回上来拉我的手，我一把就甩开了，我就知道不是别人拒绝的，也不会来触碰我。他的脸色逐渐铁青，是生气我在他旧情人面前不给他面子吗？那你气着吧，以后多的是生气的机会。我也气，也委屈啊。可线下我不是顾言，我是顾言 2.0， 以后无底线的纵容可没有了，跟别人双宿双飞我也不允许。不过真正的美人生气也是美人，只看了一眼，我确定我也很喜欢方回这样的。我45度望山，他们才是主角。从幼儿园到大学都同校，天之骄子，一路相伴相知。一个是家族继承人，一个是自己创业。毕业后工作上多有合作，多完美的宿命纠缠设定啊！一次误会，两人分手。我觊觎方回已久，瞅准机会，以他的事业威胁他跟我结婚。每次亲密都是我胁迫，记忆中我还挺兴奋。看来不管是意识觉醒前还是觉醒后，我的 XP 始终如一。可主角毕竟是主角，都带着主角光环，我横插一脚压根不影响最后他们甜甜蜜蜜 HE。但是即使再来一次，即使我是炮灰，我也要扭下那条挂，管他甜不甜，那么美好在我手里就行。故意跟在我身后，可怜兮兮的叫我哥，可别，你才是老大，我是家里的闲人，就等着他每年给我分红，可不就是拿捏我了吗？两人讪讪的跟在我身后走入饭厅，晚餐已经摆好，故意进厨房拿东西，我把碗推到方回面前，他以为是和好的信号，在我身边坐下，掰过我的脸，扫视2遍，快好了，我额头磕破了。前几天我跟顾意起争执，被方回推的，不严重，已经好的差不多了，我不会原谅你的。啪的一声，我拍下他的手，他愣住了，揉揉被拍红的手背，不是，他很什么？我瞪了他一眼，还是要小心，不要碰水。以往对我不假颜色，此时倒是关心有加，事出反常必有猫腻。果然，故意站在厨房门口望着我们，眼睛红红的，看不出来呀。方回浓眉大眼的，心眼多如蜂窝，竟把我当法子，引故意吃醋。我2只眼睛都看得透透的，冷冷哼了一声，故意若无其事的走过来，坐在我另一边，装模作样。现在倒是知道避嫌了。途中，他们的筷子一起掉地，一起弯腰去捡，2个成年人筷子都能一起掉地，而且这几率，作者是你亲妈吧？而且半天都捡不起来，可恶，帕金森啊，桌子都快摇散了。当我是死人吗？当着我的面都如此大胆，要是我不在呢？我捏紧筷子，大力拍到桌面上，还让不让人吃饭了？我是真生气呀，想蹲下去钻他们中间，双手捧着脸，眨巴眼睛，故作天真。你们是在做大运动吗？可我实在馋方回那张脸，还没看腻呢，肌肉也没摸够。底下消停，两人坐好，除了衣服乱了一点，没发现异样。我3-2口喝完汤，朝方回道：快吃，我要跟你出去。书里记着呢，今晚方回和顾意都有应酬，并且在同一个会所。到了场地，更是发现合作商都认识，干脆合成一个包厢。他们都喝多了，在会所留宿，同一间房，同一张床。作者为了给他们创造机会，真是无所不用其极。而我是等夜流泪的男人，空荡荡房间，灯光都熄灭，吞没我影子，一个人失眠。等回来的是两人更进一步的关系，故事无解。故意沉下了脸，扫方回一眼，刀锋似的，看我亲爱的小气弟弟，这就吃醋了。哼哼，弟弟，今晚的福利是我的。我洋洋得意。方回不见消沉，眼睛反而亮起来，很期待的样子。真的吗？不对劲，我对他强取豪夺，管束他的自由，他不生气。我认真的端详他，难道他的小癖好如此奇妙，喜欢有人围观他和故意卿卿我我？尤其这个人是他伴侣，他更兴奋。我突然没那么开心了，任谁是别人 play 的一环都不会高兴的。意兴阑珊应了一个方回刚打开驾驶座的门，我越过他坐进去。啊，今天我来开，毕竟我是炮灰，还对他强取豪夺。方向盘在他手里，万一他报复心起，我岂不是中年26岁？他傻傻的不动，我扯住他的领带，将他拉近。方向盘必须由我掌控，懂？叔弟，他脸上绯红，实在太诱人，我没忍住，嘟嘴重重的印在他唇上。他脸更红了，蔓延到耳朵、脖子。我笑起来，主角这么纯情，扑闪扑闪的大眼睛好亮啊，睫毛又长，正要数数他的睫毛，故意匆匆跑过来。我放开方回的领带，方回嘴唇抿直了，还没怎么着呢，这就生气了。那以后有的气受，我最喜欢强迫美人。哥，我的车坏了，捎我一程。我怀疑故意是故意的，没记错的话，我磕到头那天他的车刚保修回来。哦，我懂了，担心我和他初恋独处，他扒着我的车门，一副不让上就不让开的架势。我抬抬下巴，让他上来，本来就没打算在车上对方回酱酱酿酿，多危险啊！到会所借着酒劲再酱酱酿酿，不是更有体验感？小子，你还是太嫩。故意掰着副驾的门，方回，我晕车，我坐副驾，不好意思，我也晕车。两人互不相让，我突然看不懂了，两人都不喜欢我，远离我一起坐后座不是更好？还能逮着机会偷偷摸个手指，牵个小手什么的。念头一转，我又懂了，是担心我故意制造车祸伤害副驾的人吧？他们不是在抢副驾，是在谦让安全的后座，比谁更关心对方，更爱对方。我暗地冷笑一声，这个机会你们是注定得不到了。我是歹毒的人吗？才不给你们这个机会。哼！我越过岛台，一把拉上副驾的门，都给我滚后面去！只要没到下线的节点，老子就是爷。磨磨唧唧，场子都赶不上热乎的了。两人一起上了后座，我看了一眼后视镜，他们
们坐的并不近，更没有默默对视，小手乱放。我心情终于好了一些，小样，演技真不错，挺像那么回事。要不是我知道剧情，差点就被骗了。事情发展果然如我所知，合成了一个包厢，大家兴致都很高，其乐融融。敬酒的来一个我挡一个，来2个我挡一双，所向披靡。是以只有我喝醉了，压根没机会了。他们俩很清醒，正商量着是不是开个房间给我住，但我保持了最后一丝理智。回家，我要回家。开玩笑，我怎么可能给他们机会共处？尤其是这地方我不熟悉，我醉得也很难受。回家起码有王姨在，她是看着我长大的。他们乱来，王姨会帮我打死。叫了代驾上车，我靠在方回肩上，闭着眼睛，我都能感觉到来自副驾顾意的眼神，他绝对是在监视我有没有对方回不规矩。眼见顾意的脸色越来越差，方回越来越隐忍，我收回手，不好太过，见好就收。醉酒也实在不好受，我睡了过去。车到家我都不知道。方回抱我上楼，我稍微清醒了些，顾意跟在我们后面，神色有些冷，有些落寞。我照着方回的脸吸了一口，啵一声起了一个红印。顾意加快脚步跑到前面，噔噔噔地上了楼。哦，我亲爱的弟弟又吃醋了。方回把我放到床上，在我屁股上拍了一巴掌，咬牙道：刚刚干什么呢？我捂着屁股怒瞪他。5岁之后就没人敢打我屁股了，他居然打我，是在为顾意出气。我要生气了，含含糊糊地说：我口渴。我现在没有腹肌之力，暂且当个识时务者。方回叹口气，认命的出去给我倒水。我等了半天，他都没回来，难不成是去会情人了？我光脚悄悄出门，摇摇晃晃的到楼梯口。客厅里开了一盏灯，2人果然在。方回端着我的杯子，当着顾意的面喝了一口，看不清顾意的表情，但他的声音很冷，那是我哥的杯子。方回嗤笑，我用我老哥杯子怎么了？我心脏狠狠一跳。我们虽然结婚了，可他从来没承认过我是他老婆。原来他如此傲娇，嘴上不说，私底下还是维护我的。他是你老婆，那我是什么？你呀，当然是钱。他看到了我，话没说下去，但我知道是什么。前任、前男友、前恋人。哼，我弟真是一个心机男，故意耽误我老公时间，引我出来亲耳听听他的真心话。故意得逞不了，他不知道我早就知道了。方回故意用我的杯子喝水，就是让故意吃醋呗。我是他们虐恋的工具人，一天几回也不怕他酸掉牙。我凉凉地说，我还有机会喝上你倒的水吗？我走到他们面前，毫无波澜。在我手里的就是我的，谁敢伸手砍掉？方回重新倒了一杯水，我故意转到他刚刚喝的位置，含着喝下，留意他们的反应。方回转开头，掩饰性的轻咳一声，脱下脚上的鞋子给我，故意不可置信地瞪着我，看什么看？这是给你们的反击，敢把我当情趣的工具人，下次掂量掂量再出手吧，2位弟弟。我刚踏上方回的一只鞋，故意把另一只踢飞了，我扯出一个假笑，大胆，竟敢发脾气，让他，不跟他计较。哥，你知不知道方回他？我打断他，哎，知道，你们是旧相识，毕竟是亲弟弟，委婉一些，避免刺激太过。老头子要找我算账，知道是一回事，但不想亲耳听一遍他们天地为之替下的爱情。他不是知道，不过无所谓。方回与我本无缘，全靠我强制。他不是心甘情愿，我早知道啊。他居心叵测，他对你，我知道，我不在意。他不爱我，一个被强迫的人，哪有不心怀怨愤的？我自己都做不到，当然不会要求别人。他，好了，有话明天再说。很晚了，明天还要上班。我制止了还有话说的故意，没完没了，我都不知道他这么能磨叽，都已经是过去式了，不要再惦记。而且是哥哥的老公，一点都不懂事，传出去多难听啊！人是要往前看的。嘻嘻，我不会成为新闻中心吧？我向方回招招手，到我上去，就喜欢杀人诛心，发挥我炮灰的余热。另一只鞋不知道踢到哪里去了，方回光脚抱着光脚的我上楼。弟弟晚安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后悔那是以后的事，我的以后到不了后悔那一步，就会戛然而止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明日愁来明日愁，行乐须及春。回到房间，我向方回索吻，他挺乐意，甚至比我还急。男人，呵呵，鱼水之欢顺理成章。哪知他只限于亲吻啊，还为我的好弟弟守身呢，谁稀罕？我表现得特无所谓，洗澡躺下就睡。翌日，房门被拍得震天响。哥，起来，快迟到了。昨晚去会所的路上，我就要求今日跟方回上班，总在家当个闲人我也不太好意思。好弟弟可真有精神，才7点。我以为经过昨晚那一出，他得有一段时间消失在我面前，是我低估了他的心理承受能力。我随手把一本书砰一声砸到门上，终于消停。他的小心思太好猜，无非是不放心我和方回共处一室，背着他酱酿，多虑了。他的方回不知道多贞洁，昨晚都那样了，还压得住火气，佩服。方回翻了个身，把拦在我腰间的手收回去，睡着后把我当抱枕，睡醒就不认人。方回，你好样的。我洗漱出来，方回已经下去了。话说我觉醒后还没见过结婚证，突然想看看我和方回的结婚证是什么样的，但是找遍了整个房间，竟然找不到。难道王姨帮我收拾了？我跑下楼到花园找王姨，王姨在浇花，怎么这么早起来？要上班啊，这么辛苦啊？去看看也好，要是不习惯就换。王姨，你最好了，他们都是大话精。王姨被我哄得笑开花。我顺势问了我的结婚证，王姨的答案让我惊诧，你结婚了？跟谁？我脑袋空白一瞬，王姨怎么会不知道？我又马上冷静下来，当时我们没办婚礼就领了个证，王姨不知道也正常。方回自尊心强，也许是不愿意让人知道，藏起了结婚证，以后再问方回要来看看。我回到餐厅，他们俩就跟没事人一样在等我。弟弟，哥服了，不愧是天作之合，默契的对昨晚毫无芥蒂呀。出门还是我开车，方向盘在我手里，我才安心。梳理他们的办公楼在同一栋楼不同楼层，
我可记得他们没事就互相串门，一起吃午饭、喝下午茶、打游戏。鬼知道2个老板上班时间怎么有空打游戏。现在你们可再没有时间打游戏了，我得意地想。车子一路安稳地开进办公楼地下停车场，我第一个走进电梯，才不要站在前面呢，被眼神蛐蛐我都不知道。我要区当他们的那个人。机智，故意笑着回头，哥，你跟我走吧。我高冷的双手插兜，谢邀。你的员工跟读者一样，对我都是骂评，我绝不自主提供素材。再说，我还看不透你什么心思吗？就是不想让我跟你初恋在一起呗。视线在他们之间转了一圈，这是怕我和方回发生什么？我叛逆，越不让我做什么，我越要做什么。我叛逆，故意一步上前，挽着方回的手臂，头靠在他肩上，故意笑意收敛。方回不自然地移开视线，呵呵。故意下了电梯，方回的眼睛都要跟眼眶分离，跟人家跑了。我放开他的手，这姿势不是很舒服，对颈椎不好。转而壁咚他，怎么舍不得？对上他垂下了眼，我被蛊惑了，凑上去碾压他的唇，感觉到他在发抖，我越发得意，强制才是我的舒适区。我挑起他的下巴，贴在他唇角。昨晚亲我的时候不是很凶，现在难为情，晚了吧？昨天喝多了。渣男，酒是你祖宗啊，什么都往上靠。我知道，不就是怕大白天出门在外，怕被人看到传到初恋那把。他刚把手放在我肩上，要推开我，我离开他的唇几分，警告道：别动哦，不然我亲到办公室，让你所有员工都看看你是怎么被一个男人亲到腿软的。方回气的脸都红了，一动不敢动，我为所欲为。我笑着把魔手伸向他的衣服，他一副真烈模样，攥着我的手。有监控，又不做什么，隔着衣服过把瘾不行吗？我手动了动，真的不行，方回就是不松开。哼，等下了电梯的，进了办公室，我把方回推到沙发上，上下其手摸了2把手感极好的肌肉。躺着的方回实在太诱人，眼睛里有2把钩子，害我欲罢不能。我觉得我越来越爱他，这不是什么好兆头。他注定不会是我的，因为我不是主角。2张唇将要靠上，方回轻声叫道：顾宝贝。顾意也姓顾，我们2兄弟有相像之处，这是把我当顾意？渣男，不许叫顾宝贝，我不喜欢。顾意那心机男，抢公司还不算，还要抢我老公。方回眼眸失去光彩，以前你叫我严宝贝，我才不要沾顾意的光在爱情上，我不想跟顾意有牵扯。方回从善如流，严宝贝。我刚要亲，大门被敲响了，开了门，顾意和他的秘书抱着文件进来。就这么2分钟，他是怎么做到前后脚跟上来的？弟弟，你别太爱。顾意得意地把眼神投向方回，他们在眉目传情，竟当着我的面眉目传情，置我于何地？方回撩起眼皮，语气平静，嘴角带笑：阿义，我们今天很忙，你大可不必。他在欲擒故纵。我垂下眼眸，心中微微黯然，怎么都阻止不了吗？顾意把东西放在方回的办公桌上，我都看透了，看透你嘴角的笑意。好好好，我果真是你们 play 的一环，心已死。宽大的办公桌坐3-5个人不在话下，我绝不给他们亲密接触的机会。搬了椅子坐在他们中间玩手机，2人专注办公，就我一个异类，好慧眼。旧情人同处一室，居然淡定如斯，装。可没想到专心办公的2人竟然还能留意到我。我杯子一空就殷勤的倒水倒饮料，但我觉得他俩绝对不怀好意。水喝多了，我不得不离开去上厕所。2人打的就是让我频繁上厕所，争取独处的主意吧。好狡猾。我脑瓜子一转，一手挽一个出去上洗手间，解开腰带我就后悔了，早知道该去隔间。不愧是主角，什么都优越。真正的心寒是不吵不闹。作者，你睡得着吗？男性尊严受到了打击，我想要静静。回到办公室，我躺到了办公室休息室的躺椅上。早起是真累，不知不觉睡了过去。醒来已经是午休时间，整个公司都很安静。一间会议室里传来隐约的谈话声。顾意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到底还想要什么？不做怎么知道不可能？他要是知道，他那么傻，好骗得很。过了几秒，方回才出声，低沉冷静。行吧，我会帮你的。我始终是他最相信的弟弟，不要忘记我们一路走来不容易，不要让他知道。不过我不明白，你小时候不是很崇拜你哥吗？你说过小时候你哥还帮你打过欺负你的人。是啊，但谁知道他是不是为了收服我故意的呢？你知道的，他平时看着就不聪明，但还是有点小聪明的。上次我还看到他和少官坐一起呢，里面还在继续，我已经听不进一个字。少官是表叔的小儿子，因为小时候他欺负故意的事，我已经很多年没见过他。前段时间他有事求到我头上，我没搭理他，故意竟然看到了。我以为故意早忘记他了，居然还记得。在我8岁之前，我没怎么跟故意相处过。我妈在我1岁的时候和我爸和平离婚，带了大半家产远走他乡，常常把我也带上。年纪小小的我就走遍了大江南北。我爸娶故意妈的时候，家里人说他小3上位，所以故意出生后不受家里小辈待见，加上他瘦小不会告状，是最好的玩乐对象。小孩子的恶更纯粹，包括但不限于带他游泳，故意在底下拉他的脚，害他呛水。我常年走南闯北，性子野，个子高。那一天泳池边一片鬼哭狼嚎，有一个算一个，在场小孩不分男女，通通在泳池扑腾。故意那一天打他们屁股打得很爽，看我的眼神都是不灵不灵的，这才是我们顾家的好男儿。可惜现在没有小时候听话了，还要跟我抢男人。哼，故意长歪了。我一把推开门，里面的2人悠然站起身走过来。故意笑盈盈地问我，哥，你醒了，要吃什么？方回说，中午我们吃的披萨，你想不想吃？哇，我不禁惊叹他们的演技，刚刚还在这儿瞧不起我呢，现在就能装出一副好爱我好关心我的样子。
不当演员浪费天赋了，奥斯卡必有你们一席之地，难怪能相伴这么多年，一丘之貉。我鼓起掌来，精彩精彩。前半段关于顾家的谋划，我没兴趣，也不是很在意。股份是我妈给我的，谁也拿不走。而且我妈打下的资产比顾家厚得多，她没有再婚，立了遗嘱也是我的。主要是后半段，顾意居然说我不聪明，方回作为我老公也不反驳。虽然他不是心甘情愿的老公，方回脸再好看，肌肉再好摸也不能要了。两人一脸疑惑不解，什么精彩？哼，装模作样。我突然伸出食指，点点方回的胸肌，有点失望了，不明白我坚持到现在是为什么。本不想再争论，可又气不过，终是对方回说：“人家说我不聪明，你怎么不回复我一句？你就是这么当人老公的？”方回呆滞了，顾意也呆呆的，被我吓住了吧？背后说人，被当事人拆穿，尴尬不？说着说着，我都哽咽了，我没说错吧？还有你，顾意。方回紧紧握住我的手，打断我的话，你说我是你老公，盖章的关系你也不认，我很快就下线了，你们连这点时间都等不了吗？你们多的是时间再续前缘，盖章？盖什么章？哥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睡懵了？我气得有点头晕脑胀，他们清澈的眼睛好真诚，要不是我手握剧本，我也会相信他们。我居然真的开始怀疑自己的智商，喃喃自语，我真是饿了，所以能量供应不到脑部，处理不了问题，吃饱了应该能好点。我想回家，只有王姨不会骗我。顾意的秘书有急事匆匆上来找他，顾意被他的秘书叫走前叮嘱方回看紧我。我往门口走，方回跟在我后面。我要回家，不要跟着我。回什么回？方回把我搬抱到办公室，拿了小零食糕点让我垫垫肚子，忘了拿牛奶，他又出去给我拿。我吃了3-2口糕点，智商重回高地。我绝对没问题，有问题的是他们。但是突然觉得好生没意思，看人家根本不承认自己是我老公呢。强制爱，前提是有爱，不想跟他们玩了。世界上那么多漂亮哥哥，不止他方回一个。这本书里我是炮灰，活不到大结局，纠缠于别人的感情一点意义都没有。如果跳出这个框，谁能说我是炮灰？即便改变不了我下线的命运，我认了也值。第一步，先离婚。方回拿了一盒牛奶进来，插了吸管递给我，我接过来喝了一口，低头轻声说：“我们散了吧。”这句话我以为会很难说出口，其实很容易。人一旦想开，好像就没有了阻碍。我喜欢他又怎么样呢？他回馈不了我同样的喜欢，为什么？方回好一会儿才回答，是因为刚刚我没帮你说话吗？你不要冲动。可笑，我是因为他不替我反驳我不聪明就迁怒的人吗？我重新思考了我们的关系，分开更合适。我仗着权势威胁他跟我结婚，不是一个正确的决定。如果不是出于爱，绑在一起将毫无意义。我不同意。严宝贝，方回脸色变了又变。分开对大家都好，天地那么大，我还想去走走。小时候我妈说我像她，我当时没听懂，我说我像我爸。现在想想，她是对的，我是像她。你以后可以去追寻你的幸福，你自由了。没有我的插入，他和顾意的恋爱进程会加速。顾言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他的眼神很凄凉，下一秒就要落下泪来。他为什么看起来很伤心？不该喜极而泣吗？方回捏着我的下巴，眼神发狠，咬牙切齿。有时候我真恨不得吃了你，你怎么这么会弯心？放他自由，不屑我就算了，还要骂我，难道我就好受？擅长弯心的不是我，是他呀！要我在一旁看着他和顾意和和美美，我做不到。顾言，你是不是想好了？方回不带感情说话的声音很冷。是的，好聚好散。我忍着泪意，站起身就要走。方回跟着我站起来，一把拦住我的腰身，3-2步扛到休息室，锁上门。顾言，你在逼我。我一下地就离得远远的，有点害怕。剧本没说他如此强势啊。方回，你要干嘛？之前你说了爱我，你是骗我的吗？宝贝，他一步一步逼近，眼里含泪。我背后是墙，退无可退，尽量放柔声音。对不起，之前是我不懂事。那你可以一直不懂事下去吗？他带着薄茧的手掌摩挲着我的脸，有点痒。我做不到，我好想哭。逼迫别人看自己谈恋爱，到底是什么样的人才有这种癖好啊？况且我又不是路人甲，我喜欢他呀。说我心狠，方回才没有心。你可以的，宝贝，什么都可以。他有病吧？跟初恋卿卿我我，还要我旁观？我的眼泪真的流了下来。他太狠了，我那点手段算什么？跟他比我就是个弟弟。方回俯身吻掉我的泪，故意不会任你胡作非为，他会来找我。我对这个弟弟还是有一点信心的，虽然也不是什么正常人，但到底是我一手护到大的人，不会见死不救。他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你还敢提他？到底为什么要分开？跟以前一样不行吗？我不要。大哥，你还记得你那么大一个初恋吗？容不得你不要，这是你答应我的。方回用力把我推到墙上，他伸手来护我的头时已经迟了，我的后脑勺重重地砸在墙上，都听到了闷响。顾言，对不起。方回捂着我的头，一连串的跟我道歉，脑壳只是闷疼，脑子里面才是真的疼。我出了一身冷汗，针扎的疼痛逐渐过去，脑子清明了不少，大量的记忆一帧帧浮现脑海。我第一次见方回是在后院的泳池边，两人一路打闹走过来，我从水里冒出头。方回一看到我，立刻就站直了，英挺的脸带红晕。18岁的他志气尚存，远不如20多岁时硬朗。他跟顾意从幼儿园到大学都同校，初中搬家后几年再没来过我家，我早已经忘记他这人。方回很高，几乎比我高半个头，他对我初印象不错，总爱往我边上凑。我是中2晚期患者，绝不跟比我高的人站在一起。他很失落地问我是不是很讨厌他，我支支吾吾说是因为他太高。他开心地笑起来，看不见眼睛。思绪回笼，听到方回在我耳边喊：顾言，你怎样？20多岁的方回没有18岁的他单纯可爱，即便此刻眼里都是我，
你追我的时候答应会跟我好一辈子，你忘记了？我18岁情窦初开就喜欢你，你要这么狠心？我一阵恍惚，18岁就喜欢我？那他22岁的时候我追什么？大学4年他常住我家，他反而比故意更像我弟，对我无微不至。渐渐的看见他我就感觉心跳加速，呼吸急促，耳朵发热，多种症状表明我喜欢上了他。他可真好看，比同龄人沉稳，简直是按照我的理想型长的。我一向坦诚，正要跟他表白时，他不来了。我抓心挠肝，难道是发现我对他的心思吓跑了？忐忑之下问了顾意，可顾意那阵子不知道为什么心情极差，说起方回一脸厌恶，不是什么好人，我们闹掰了。后来还是我厚着脸皮去找的他，小心翼翼追了大半年才追到手。我迷茫地看着方回，休息室的门被一脚踹开，顾意站在门口看着方回的眼睛，满身煞气。看到我好好的，就情人喜相逢。顾意收敛了些，伸手拨开方回，哥，过来。带我走到门外，顾意锁上了门，里面很快传出打斗和怒喝声。方回，我想打你很久了，我最后悔的就是那年带你回家。我就算18岁没见到他，20岁、21岁见到也会喜欢，你是阻挡不了的。我就知道你居心不良，不是好人，也就我哥傻看不出。你以为你是什么好东西？要不是你从中作梗，我和顾言早就在一起了。所以方回没说谎，他18岁时喜欢的真是我，只有我。他跟顾意不仅不是恋人，甚至后来关系恶化。方回不出现的那些年月，顾意在我面前欲言又止，一副方回是负心人，辜负了他无奈又心痛的样子，都是假的。那他什么时候是真的？可能那晚我看到他们在楼下，他要说的是真话，但我没让他说完整，真相曾经离我那么近。你未免太看得起自己，你要真魅力无边，我哥真对你死心塌地，你怎么舍得强迫他？我现在才知道，导致我心灰意冷的会议室密谋，除了故意说我不聪明，其他的都是我臆想的。脑子坏的时候根本不知道会自动脑补什么。在方回眼里，我突然闹分手是不是很莫名其妙？让我挽回一点颜面的是，我没直接说要离婚，同性婚姻都没合法，我们也没结过婚，绝不能让他们知道我脑子坏过。我要脸。前几天你还推他磕到头，要不是他不让，你能好好到今天？我什么时候推他？敢做不敢当。我受伤还真不是方回推的，是我自己被亲晕乎腿软了，嘴硬逞强，拐到桌子腿磕的。故意问起的时候，我脑子已经不好了，当时他就很生气，是我拦住了他，但现在不能再让他们继续下去，不然瞒不住。我用力拍门，终于在几分钟后打开，两人脸上都带着不同程度的伤，故意直挺挺地站在我面前。哥，走，分手就分痛快点。方回轻轻拉住我的手，语气却不容置疑。你过界了，这是我和顾言2个人的事。我脸抽抽，2个都不是好东西，就不要互相插刀了。误会，都是误会。故意恨铁不成钢地看我一眼，头也不回地走了。方回转向我，来说说为什么要分手。我尴尬地挠头，找不出任何可信的理由，只能说我都说了是误会。方回眼圈渐渐红了，真的吗？以后还会提吗？不聊，我觉得你的保证没有用，严保。我叹口气，撒娇的方回谁也顶不住，垫脚亲了亲他的唇，我爱你呀，你要是骗我，弄死你算了。我抽了口气，他掐我腰的手劲真大，我也要跟你算账，明明那么早就喜欢我，为什么让我追你大半年？方回的话语点在文里，你猜？全文完。